操！还在这样的呢，哎，真有意思，那给我们自己，给你自己炸飞。炸完就走。先来一下。我出去吧你。不玩了不玩了，这不赢了，走走走走走。呀呀哈。救救救救救救！一换一吗？给我杀他呀，兄弟们！这不把他打死啊？哎呀，可恶啊！月塔把我杀了，小心这边啊！还行啊，把他拿下。我直接走到中路吧。这炸弹人有点意思，好久没人送猴哥飞机了。哎呀，这拉倒了，飞不飞机的其实无所谓啊。哇哈！有没有飞机都无所谓的。哇哈！我要裂了。你给我回来！我正在去，我正在去。我们先把中路的塔皮给他吃了。绑！没得用，哟吼！走了，回家了。哎呀，我不好上啊，兄弟呀、啊！看你的了。啊？踩地雷踩死了。这蓝枪挺有意思的，踩地雷踩死了，哇哈！兜，哇哈！就要爆炸喽！你跟我推线啊？干哈呢？这是？哎，起飞了！哇哈！咻！你个玩死！炸弹人这玩意儿呢，是真是不太好打得着人的技能。一会儿给他们摆一地雷，哎，炸弹人还加强呢，炸弹人只受到95%的常规伤害，
炸弹人太脆弱了，是吧？哎呀！哇吼！给你个平 A。你怎么的啊？我这不起飞吗？你给我往里踩！我今天不放地雷了，我要你走位，你走位我就平 A。里面的蓝枪不堪一击呀、啊！推中来，推中不管他们。谁来了？啊，谁来了？下把你想玩亚索？行，集合一波，来来来来来，中路集合一波，兄弟们！嘿嘿嘿！哎呀，我操！狂轰滥炸，打仗了！这拆的这个快呀！过年了，过年了，过年了，放鞭炮了。哎呦，这蓝枪直勾勾的走过来，漂亮，给我炸！你给我炸死！我让你走呗。他怎么就吹一波 Q？ 他凭啥吹一波 Q 啊？啊，他凭啥吹一波 Q 啊？哇哈！你给我死呀！还好还好啊，给我点盐了，没关系。哇！回家没家切魂卷。在那技能歪的离谱，那不很正常吗？那炸弹人不就这样吗？炸弹人技能要是每个技能都能中啊，那他就无敌了。他所有技能全是虚区技能，所以他没办法点人放这玩意儿呢，就只能靠运气，看看对面配不配合我们。炸弹人连被动都是打伤，都是打伤害用的。我给你弹过去，兄弟！他们要是不回家守，我们就推没了。满地的雷，我看你怎么来！
哈哈我们主要就封走位，知道吧？来来来，兄弟们，泉水围堵他们一波。怎么有个炸弹人死了呢？他只能往里冲，你知道吧？陷阵自制，有死无生。完了，我死了。但是这边基地爆炸了，没堵成功。怎么对面蓝枪虚区也这么高呢？这跟说好的不太一样啊，差100块钱，烫死没啊？差一丢丢，那能炸着？那肯定炸不着呢。我马上来啊！再来一波，兄弟们！被锈成蛇皮，我马上过来救你！漂亮！哟哈！谁能接我？哎，你这蓝枪挺装啊！我发现呢，你挺装啊！你装什么东西呀、啊？你这么点血，你出来干嘛？我先崩一下，他们必须得影魔刀，对面完了，基地爆炸了。